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没有什么可以阻止我了。干啥去？哎，我们家怎么老这些玩意儿呢？不是那中单黄毛子，就是那中单大头，要么就中单卡莎女警。ADC 有那么好玩吗？我就讨厌玩那 ADC， 我就感觉那卢锡安还行，卢锡安维恩我都能接受。那中单小黄毛不知道玩什么，玩它干嘛啊？你说，要控没控，要伤害没伤害，全军出击，玩这还脆，还容易死。就 Rookie 干俺们家玩个中单黄毛的，我都嫌弃他。别提那 Rookie 了，一提那 Rookie 我就来气。一搁对面就玩那球女儿呢，搁俺们家就那小黄毛。还有那左手就玩那兰博，那兰博给你玩的哇抽一下。你想干嘛？抽一下。抽一下。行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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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搜一下，征服者没触发，你说你在这瞅什么呢？差一点能杀，刚才这盖伦稍微怂了那么一点点，要不然正常是能杀的。小丑。小丑我看一眼啊，小丑去蓝 buff 了，为什么螳螂才一级？小丑去蓝了，为什么这螳螂才一级啊？ buff 让谁拿了？没人拿呀。帮你打个蓝，你去干啥去了？你一换一可接受吧？你这我太不容易了，我又当爹又当妈呀！我操，我又得管他打野，又得管中单。我自己上路盖轮我都没压，太不容易了，那你还把药吃了，抠一下，行没？行没？一上来 A 接分 ，A 接 E 走，还不行。嗯，麻烦的入点员平 A E， 平 A 接扣 ，A 接 E 死，他没办法红怒扣了，这红怒扣要死。这个鳄鱼的皮肤就感觉那五十怒气马上有了，但是又没了。没事，不得。哎，找到我闪一下，我没寻思能打我那么多血啊！我感觉那，哎呦我操，要光了吗？这就别推了呗，这兵线，这兵线还推啥呀？算了，要推推呀。
推过去他也能回来，没关系，也行吧。他这边推了小黄毛白痴一波，我们也不亏。咱们家这螳螂让这小丑反的呀，我天，给他点点信号，蹦一下，行呗，一上来，行呗，一上来，行呗，行呗，横怒滑换流 A 接口，这次有点失误，我这鼠标不好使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点不着人呢。怎么僵住了呢？小丑快点来呀，小丑，我就希望那小丑这波能过来点。希望那小丑那波能赶紧过来。你俩干哈呢？你俩挺有意思的，嗯，你还敢把技能用了啊，你还敢把技能给都用了，收兵小伙子，我也不知道他俩在这等我等啥呢，等半天俩人搁那等着，也不知道等啥。俺俩同样是鱼，我觉得没必要吧。我觉得没有必要吧。给我沉默。现在这可血战斧好像不太厉害。你是蜥蜴类，我这鳄鱼也是鱼啊，没见过那小猫吃鳄鱼吗？
你们觉得这猫的反应有没有那鳄鱼快？直接开挂 A 接坑，平 A 接麻花溜，可铁战斧 A 一平 A 一过来再 A 一下，啊！还行吧，我啥也没交，他交了个闪。不够肉啊，薛微是有点脆了。护甲没那么高，护甲有点低。塔皮没了，塔皮没了，下波吃吧。能打过这狼不？吃不着。下波可以杀了，直接上吧，这一会儿这点炎为啥没套呢？哎，我为啥没套点炎啊？这啥原因呢？为啥没套点炎啊？其实还是薛微有点着急了啊，下边再杀他其实是好一点。不行，这薛微这有点狼，不能让这盖伦太猖狂。这就是稳健嘛，我们这波属于在接受范围之内。吃不到了，这傻逼不吃了。我应该死不了，没事。这都属于在接受范围之内。这盖伦可以无限被我在塔下击杀，你知道吧？这盖伦，我让他杀一百遍他也打不过我，没有什么用。过来个什么东西不知道啊，突然之间补了个兵，好像补了个炮车吧，回家。出个啥呢？出个黑切呀，可以先出个魔抗吧，先来个水银海。
你去帮那中路拆了去，对，你去把中路拆了。你去把中路高地拆了。螳螂偷家了，螳螂。可以啊，螳螂。打下战神呢，我操！真就打下战神呗。这塔给我砸了。不打了，中路一波吧。我已经无敌了。这把我们就不出那种肉装来了啊，这把我们就出个虚区装鳄鱼，来个黑切。直接中推，我往前面一顶，一波结束了，不打了。还甩呢，还往后头放地雷呢，再放，嘿，我就喜欢，我不喜欢，炸弹人吸地挺快呀，炸弹人，下路。来下路啊，高地拆不掉，这啥拆的，现在的时候就应该拆下路。先走，这波先不打了啊！我早晚有一波要把他们家的炸弹人给杀了，早晚。不是炸弹人是预判到我的闪现了吗？为啥威严走了呀？走啥呀？不是故意不拆，我摊牌了，菜了。
没关系，下波还会拆掉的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内瑟斯，我永远都从我手心里逃脱的。能不能来个人啊，来个队友行不行？没有队友吗？这卡杀呀，这顿跑啊，对，你给我把这炸弹人杀了，我可拆了啊，我可不跟你们玩了，我可拆了，省得又是我故意不拆，我拆了。